好，录了吗？录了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擎天岗。对，大家看一下哈。在说雾气中的擎天岗根本就看不到什么，但是不一样的风景就会有不一样的一种味道。这样，那然后呢？嗯，你可能会觉得，哎，这是不是你的什么泥巴什么的？不，这是牛粪。This is 牛粪。牛粪。Yeah。那我们的导演呢，因为早上出门带了一堆化妆品，但是忘记了带相机，但我们觉得有 GoPro 就已经非常感谢上帝了。然后我们觉得今天的天气正好给我们 GoPro 一个很美的一个景深，对不对，导演？非常棒。但 我心里在淌血。对，但是呢没关系，我们还有导演非常棒的 Sony 的手机，所以我们还是可以去补足那个方面啦。哈，嘿，拜拜，拜拜。续集见。我们现在呢是在星光三月，要为晚上的拍摄找场地，但是因为现在人还是有点多，所以我们就只能去找一个吃饭的地方，然后稍微休息一下，等人少一点的时候我们再开拍，那样子整个画面会更符合我们要的那种调性。这样，刚刚呢我们反复看了大概四次吧，就用的是我手上的这个人工泪液，这样子去来诠释一个流眼泪的一个过程。那其实呢你就只要把眼神放得就忧郁一点，然后眉毛蹙一点起来哈，然后呢眼睛就楚楚可怜，我假婆啊。那个是什么意思？我也不知道。你说什么假包？我也不知道。假包，小杂包，好小杂包。我们就让眼泪当做一个美好的 ending 最后的 ending， yeah， yes， 这是 happy ending 吗？还是 sad ending？ 是一个非常细腻的情感的时候。我们现在在后山在哪里？后山在哪里？我也不知道了，我现在在哪里？